飛機撞擊第一高樓中國尊啊，这個事背後預示着什麼？就很多人都說呀，哎呀，中共承認撞了，研究問題，真他媽逗啊！在中共整個北京出現了一個飛機或者飛行器沒按目標飛行，應急措施跟方案他媽40年前就很全了，40年前就很全了。航天部那時候航天部裡面都有相關資料，那個時候是總裝做的，国防科工委都有相關資料。就是这種应急方案一把一把无限成熟，多少年都做了。先跟大家講一下，那怎麼還能出這個事兒？有人說是不是什麼這個不上心什麼的，聽聽就明白了，跟不上心沒關係。事情呢，經過大家都明白啊，一周前的周五，正好一周前，上周五北京時間下午17點55分，從平谷石佛寺機場起飛，輕型單發雙座飛機啊，一直飛到東三環附近 CBD， 撞了北京的最高樓中國尊。那這個事情，這個飛行器進北京，特別是進五環，按照預案是馬上就擊落，管他媽你什麼擊下來死不死人都得擊落，這是政治上的安全，政治上的保險。有人說不擊落怕他媽掉哪人为死，哎呀，中共真的什麼飛機墜落摔死個人，這什麼是叫意外事件，很容易遮掩。一個飛行器飛到五環內不擊落出政治問題，才是所有人都他媽遮不了的。明白了？那這事兒誰應該負責任？理論上是飛機飛過來，3個部門：公安、武警、軍隊。那這仨事兒，這3個過程中，這3個部門都幹啥了？啊，最重要的肯定是軍隊。為什麼？根據《中華人民共和國防空法》跟軍事國防體制規範，啊，中華人民共和國所有的領空管理權跟防空作戰權完全歸屬於中共國人民解放軍。北京地區的全部領空管理人負責人是中部戰區的空軍，啊，包括其下轄的防空導彈部隊、雷達旅和航空兵部隊。所以邏輯上，即使按照預案，對於這種飛進北京禁飛地區的飛行器，管他媽你是飛機是什麼無人什麼玩意兒的，中部戰區有1萬個方式可以讓它擊落，讓它墜毀，讓它攔截。這次肯定都沒做啊，是軍隊沒發現嗎？咱們再往下看，武警能不能幹這事啊？北京地區的武警雖然也配備防空、防袭擊的襲、防襲的裝備跟武裝，但是具體實際上武警是2部分的，一部分叫政治要害地區的守衛部隊武警啊，中南海人民大会堂等啊，政治要害地区的武警配備叫微型低空雷達，按其上级命令指揮的命令，可以使用中程、近程防空武器啊，包括不限于机槍啊、便携式单人啊、導彈、激光武器啊、攔截式無人機等對空中目標進行叫硬攔截或者叫門檻式攔截，他們是具備的。但是除了這些政治要害地區，其他地方的武警沒有單獨的雷達預警和空中空域指揮能力，主要是配合軍隊的戰區聯合指揮系統完成相應的任務實施。所以這次武警沒啥事，先撇開。那麼這個武警因為這個撞的中國尊不是政治要害地區呢啊，最後還一個有關的是公安，公安也一樣啊。但是北京市的公安局工作職責是利用城區布置的低空廣電網、無線電嗅探網等，對低空飛行目標進行監控、監督和管理啊。那如果攔截的時候，它主要出動的叫直升飛機、無人機，公安是能在北京飛直升飞機的啊，報備飛的，對空中目標进行反制。逻輯上，如果公安發現也可以处置。那考慮到這次從飛機起來到撞不到半個小時啊，公安的手段只有直升機跟無人機速度比较慢，所以也可以免除处置不当。那核心这事就是軍隊了啊，軍隊的方案預案那無限多啊，那無限多，進五環無限多啊，叫北京全空域，特別五環以內，中部戰區空軍完全擁有對所有未授權飛行器的攔截義務跟開火決斷權。也就是邏輯上，不管你是給他攔了還是給他打下來，中部戰區空軍自己都能幹，不用報任何機構。那這裡面有一個疑問，說這次飛機是不是沒有被
軍隊檢測到因為你看不到軍隊的記錄但是目前通過官方能夠发布的数据确認，這個小飛機是17點30分從機場起飛，9分鐘，準確的說9分05秒開始偏離航線9分偏5秒就明顯偏，再8分後進入北京的東五環，五環內了五環內是北京最嚴格的空中管制禁飞區域。進入東五環後，小飛機主動關閉了無線電聯繫和飛行檢測信號。又過了8分鐘，17點55，小飛機完成撞擊。也就是小飛機從開始偏航到完成撞擊中間共計有16分鐘時間，其中竟然有8分鐘的时间是在中华人民共和国最严格管控的禁飞区，就是北京市的东五環以內飞了整整8分鐘。也就是小飛機進入東五環不是直線飛向中国尊的，直線飛過去3分鐘就夠了，3分鐘就能撞，但是花了8分鐘由于现在找不到资料，咱就不预測了，没有资料不能確認的原因不知道。小飛機實際上飛了曲線跟折線，不是直接奔中關尊。這個曲線和折線中間為什麼就有明確記錄了？因為中間曾闖入了北京首都國際機場的進场航線區，它跟誰的航線重疊了？跟從烏魯木齊飛來的海航一個航班號 HU7146 的 A330 空客一個航線了。而且到什麼程度？這2個人在航線最近的时候距離只有457米，官方資料457米。所以塔台趕快叫 HU7146 趕快爬升，緊急終止下降，實施復飛避讓那這個時候這次撞擊的時候，根據路透社的相關數據顯示，這個時候距離最後的撞擊還有5分鐘時間這個小飛機那時候出現在中共國華北空管局指揮大廳屏幕的時候，據稱當時警報聲全樓響警報，都震撼，拉響最高級別空中冲突警報叫 TCAS 最高級別，這算是说华北空管局，因为北京很少有这事儿，几十年没经历过的事儿。然后这个时候大家知道了，那就是首先必須是民航的空管局發現了飛機，發現飛在自己的航線上，才下命令讓自己的海航的飛機避讓復飛。這時候5分鐘，那已經發現了。那根據中共國民航空管手冊，中共國實施的軍民民航聯合運行機制要求全部民航信息與地區主管軍事部門互聯互通，信息共享，信息備用，系統被共用這個加上咱們前面說的中共國的航空法防空法和軍事國防體制要求北京地區所有的領空管理跟防空管理的管理人責任人都是中共的中部戰區空軍，所以是跟中部戰區空軍進行信息共享。所以大家就知道了，就算是軍隊、武警、公安，所有信息監測都失靈，距離撞擊還有5分鐘的時候，民航的信息檢測到小型飛行器的信息也傳到了中部戰區空軍的系統裡，同步的，這是最差的，實際上一定比民航先得，但是我們看不見軍隊資料。這時候還有5分鐘足夠攔了，怎麼都夠攔了但是全都沒反應，軍隊、武警、公安都沒有反應為什麼這個問題很嚴重？因為飛機上如果攜帶了炸彈呢，攜帶了大量的汽油那這個時候出現就會跟911有相似的地方。好吧，講這麼多，這些信息大家都可以查得到，官方資料可以查得到，擺事實講道理老習慣。說一下整個小飛機的飛行軌跡和時間，軍隊絕對知道，而且有足夠時間反應不開玩笑，別說一個小飛機5分鐘中國軍隊按現在明面上告知的武器裝備，100架飛機也打下來了。最終結果我們知道，沒作為撞上去。兩種最大可能性，這個結果，第一個可能性就是中共國不光是中部戰區，是所有軍隊目前的開火打擊目標真槍實彈開火的指揮權都被中共的中央軍委收回了
這是兩種最大可能性的一种。換句话说，任何部队要进行實戰開火，沒有中央軍委給的直接命令都不行。那咱們都知道，中央軍委嘛，最高決策人就剩一個了，軍委就那麼倆人了，決策人就剩一個了，我們偉大的傻逼習近平同志啊！習近平同志為什麼，如果是這種情況，為什麼把所有的開火權都收到自己？那一定是對自己的生命安全可能都感受到什麼問題了啊，都感受到問題了啊！那他收回來，那不開玩笑的說，最起碼中部戰区不能發導彈打中南海了。所以這一次如果都收到中央軍委，那從小飛機偏航到被撞擊16分鐘，完成所有的東西資料匯總上報到中央軍委，報給他們傻逼習近平啊，習近平看了以後還他媽再做個決議，再回來再通知再幹，那可能16分鐘確實是太局促了啊！如果這個傻逼還在什麼重要會議或活動上，那根本就完不成。那如果是這種可能性，為什麼收上來？咱們清楚，就是這個傻逼已經對軍隊完全不信任了，甚至開始害怕自己的軍隊。我講了，別他媽中部戰區一個導彈打過來啊！所以這個時候所有的軍隊你都不能開火，你要開火得我同志我同意，先預案備案做好了才有。那本質上就是中共的軍隊體制處在半癱瘓甚至全癱瘓狀態啊！這個傻逼習近平已經不相信軍隊的底下任何人，每天他媽戰戰兢兢。所以現在中共國任何地方發生了衝突啊，那導致的結果肯定都是失敗。為啥都是失敗？這就好理解為什麼最近南海人家他媽又島礁又建築工地又他媽軍艦往上走，往這個往那個，就是你不能真的去幹，你要真的東西都被中央軍委收走了，那軍艦體系不敢幹是很正常的。這個體系已經挺危險了啊，自己覺得控制不住了。当然第二種可能性比第一種還大，而且更危險。這種可能性存在的合理性是大於第一種，就是中部戰區很早就發現了偏航的小飛機，但是甭管他的借口是官僚啊技術啊什麼，反正不管他什麼借口，他就根本沒管。為什麼？因為目前按照中共国技術的進步，拦截就这種小飞機单發的這麼慢的啊，1小時100多公里，我操，跟比車快了多少？不用開火，能攔截它的工具多了去了，根本不用打槍開火就可以給它攔了。所以涉及不到開火的問題啊，發射個反無人機的小無人機上去，說不定都撞了，就是不會涉及到開火的問題。所以呢，也就是能有其他方式不用軍委報就能攔，可是都沒用。這個信息更在哪兒合理啊？半年的恐怖時間，大家記得今年1月份，中央軍委是1月份正式抓捕的張又俠。從去年到今年，咱們那時候講過名單，中共軍隊90%以上軍隊裡面的上將抓捕的、失蹤的、提前退休的、死亡的等等，90%上将啊，刚今年補了倆上來啊，那麼空軍副司令是個嘚兒啊，他就能上將。就現在你看什麼人都能上將，所以大家想想，抓完了以後呢，張又俠抓了，在中央軍委、在解放軍報等一些媒體上刊登控訴張又俠還有其他高層軍官管理的罪行啊，人大給人取消什麼人大的委員等等，很重要。你看解放軍報號召全軍官兵啊，與張又俠等這些中共軍隊的清除了這麼多壞的軍官，劃清界限。為什麼講這個可怕？半年過去了，半年了，你們有沒有意識？中共國所有軍兵種、所有戰區，連他媽在網站、在 APP 回應中央軍委這些號召的信兒一個都沒有。就是任何一個軍兵種軍區通過自己的方式聲明，哎，我支持中央軍委，我堅決聽習近平的話，他媽連一個拍馬屁的都沒有。刚剛過去的他媽這個建黨的紀念日，對吧？啊，又是
自說自話，習近平在那說，軍隊连吭聲都不吭。所以大家想想这个景象多可怕，多可怕！以習近平為首的中央軍委，他是中央軍委主席啊。然後解放軍報嚷嚷這麼多次，這次他們又發言講這麼多次，整個軍隊默然默不作聲，連個聲音都沒有。換句話說，應該是這個傻逼現在已經無法完成對中共軍隊的有效指揮了。我在國內軍隊的朋友跟我講，這朋友當時大家應該還記得，我那時候直播，張友俠還沒有公告出事的時候，我做的直播，你們看時間往回倒就知道了。他給我信息，張友俠失蹤了，據稱正在配合軍紀委做調查，但是所有的人連家裡人都找不到他了，失蹤了。這個是我最早跟大家講的，就是我這哥們跟我說的。所以這哥們跟我說什麼？說現在中國軍隊裡面很有意思的現狀，就是中央軍委的命令沒人管，什麼時候命令有人管，跟着錢就有人管，沒跟着錢的全都不管。什麼意思？軍事演習，什麼飛機巡航、軍艦巡航，全看中央軍委批錢。很多事一事一議，錢到位了，飛機就飛了，軍艦就跑了。原來預計的巡航路線一個航母擴大多遠巡航路線，結果他媽錢沒給夠，1/3人就回來了，一點臉面都不給。就是現在中央軍委往下命令軍隊幹的事全是跟錢有關的。至於錢下來怎麼用，中央軍委現在也管不着。就是現在很有意思，除了日常的活動，軍隊該幹的日常的活動，臨時中央軍委下達的給下面的，只要沒有足夠的錢，哪怕他媽1萬個理由底下都能給你推回去。中央軍委也協調不動，落地不了。所以用他自己的話，因為他不是管這個北京軍區的中部戰區的用他自己的話，小飛機進入北京5環中部戰區肯定知道，假裝自己不知道。這事他媽攔來沒好處，也沒錢。民航系統報知了，中國軍隊也知道了但是那想找理由就無限多理由，往上報不管。如果真飛中南海人民大會堂，有武警可以攔，其他地方不管，軍隊不管，就沒打算攔這個小飛機。然後有問責呢，現在說這個事兒要問到軍隊了中部戰區了，那有好多方式可以把皮球踢給中央軍委。最後就是不着邊的一些無關的幾個軍官裁掉，甚至可能還是習的人裁掉，就完了這就是為什麼能達成。那如果是這第二個結果，中共國的軍隊就已經跟晚清滿期和北洋軍閥時候的華夏國軍隊差不多了。大家都記得滿清晚期的時候，那清朝軍隊也是不少的，完全他媽不聽皇帝跟慈禧老佛爺的話八國聯軍一入侵鴉片戰爭，他們倆人就只能跑，所有軍隊都不管這麼皇帝慈禧帶着皇帝呱呱一頓跑曾國藩的湘軍打太平天國根本不是為了清朝，就為了自己說南京也好，整個太平天國剿滅也好，有多少財富，湘軍向上報0，一個財富都沒有，1分錢都沒有，那麼誰信呢？這麼大就沒有，你皇帝說個屁，軍隊就這麼牛逼。北洋軍閥也是一樣，袁世凱逝世以後多少任總統什麼他媽黎元洪什麼什麼這那的，反正一堆人曹錕等等，能調動的就自己派系的軍隊，直系的總統直系軍隊，皖系總統皖系軍隊，都是這樣，其他派系的一個手指都動不了。所以大家想想，如果軍隊現在已經到這種狀態，那他媽這傻逼習近平維護個嘚兒江山呢？對吧？維護個嘚兒江山呢？所以我跟他們講，我說如果飛10個小飛機到北京，打掉9個，漏網1個，那叫戰術問題或技術問題可以解釋。他媽就1個小飛機，還整個飛了他媽16分鐘，5環內飛了8分鐘，明確信息全看見了，沒人管，能撞到中國尊，那絕對不是戰術跟技術問題，這是屬於軍隊的政治立場跟責任心態的問題嘍。
好吧？啊，中部戰區，北京所在地應該是政治立場最堅定的戰區。你要保護北京呢，保護傻逼習近平呢，使命重大呀！遇見這麼一個破事兒，都是這麼一個表現。那你想，中共國真正開始亂起來的時候，有運動的時候，哪兒的軍隊能舍命保護中共中央啊？纯粹是白日夢了，好吧？那就纯粹是白日夢了。